分享这把就是 Enter 67的这个 V2 版本。V2 跟 V1 到底有什么差别呢？我整理了一些跟大家分享。那我们要看看到底值不值得购买这个 V2 版本。第一个呢，阳极跟他们的 Enter 80一样就是变得更亮面的一个处理。那这个感觉呢，介于 Razer 65跟宏图之间。那第二个部分就是它内胆的耳朵，它这个 PCB， 这个定位板它是原本是4个耳朵的，给你看旧版。旧版的耳朵就像这样，它有1、2、3、4个耳朵，然后是平均的就是这样用硅胶套住嘛，然后上下都是这样4个。那新版的它就是改成上面这2个是比较短的，中间这个是视力比较长的。那上下只有6个，那这会代表什么？第一个，它受力面积变小，所以它你施力的时候，你不用施这么多力，它就会有下沉的感觉。那再来就是它中间这个施力臂比较长，所以它对于你的力量需要的程度又更减小，所以这会带来什么样的改变呢？就是让你手感更为 Q 弹。那更为 Q 弹不一定是每个人喜欢，但是至少它对于大部分所追求这种 Q 弹的手感是有更进一步的提升的。再来，它的夹心棉与轴下垫都有更换它的材质，我自己用起来是更有大家所谓的闷响这种感觉。再来呢，它就是有兼容 Top 结构和 Gasket 结构这个双结构的选择方式。好处是你可以在一把套件尝试不停的切换你自己喜欢的结构，找到你自己真正喜欢的手感和声音。第5个呢，就是它 PVD 做成一个是标配。标配 PVD 的话有好处也有坏处。坏处就是当然是价格有提升嘛，那好处就是它可以选不同样的 PVD 颜色。第一版本它只有黑色的 PVD 亮面可以选，那这个版本呢，它有金色、银色跟炫彩可以选，那代表说你对键盘的一些颜色上面的搭配会有更进一步的提升。再来就是它前面的 Cherry Lip，Cherry Lip 它这次采用的是这个有点弧度的设计。那我自己没有买过很多有 Cherry Lip 的套件，那第一把也许就是 Enter 了。那我自己是很喜欢 Cherry Lip 这种感觉，所以我接触到以后，我是内心是很喜欢的。但是它更换成弧线以后呢，让你的这个视觉感受，我觉得是有更进一步提升的，更圆滑，更不会有突兀的感觉。那你摸起来手感也是格外的细腻，配上它的阳极，所以说配上它的阳极，我可以说就是它的体验还是一样的好。那视觉上感觉是更圆滑了一点，那这就看个人喜好。我自己是觉得这种圆滑的感觉我更喜欢。内部的 PCB 的部分呢，它就是从原本的开槽更换成不开槽。那不开槽的 PCB 我觉得是现在比较流行的了。之前一阵都很喜欢流行横开槽啊，或者是单键开槽，现在又流行到 1.6mm 不开槽的这个 PCB， 所以键盘就是跟这种流行时尚是一样，到最后都还会流行来流行去的。对，开槽成本没贵多少，但是至少还是一个成本。那不开槽虽然说成本减少，但是现在又流行回来，这就是一个很奇妙的事情。那整体而言呢，我对 Enter 67一些主观的评价就是它的阳极依然很出彩，价格如果说你有把 PVD 这个算进去的话，是非常划算的，非常亲民的。那虽然说跟 R1 的这个不锈钢拉丝的版本是不能比较的，因为抛光其实是一个很贵的一个工艺啦，算是比较贵的一个工艺和成本所在。那所以不锈钢抛光 PVD 的等级，我自己也摸过了好多种。Enter 67他们的 PVD 厂算是，我可以说算是顶级的。我可以很肯定跟大家说，他们的 PVD 厂是顶级的。就是第一个
我自己认定 PVD 的好坏就是你能不能看到有任何的刀纹或者是水波纹那种感觉，如果没有的话那就是不错。那再来就是能不能看到任何的瑕疵或者是刮点，那至少我在 Enter 67上面 PVD 这个部分是很满意的，基本上没有任何让我肉眼可见的刮点和就是奇奇怪怪的东西。当然 PVD 不一定能保证做到完美无瑕，那至少我这一块上面我是很满意的。所以我对 Enter 67整体评价，扬旗非常的出彩，那它的 PVD 也是非常好。那内胆部分有显著的提升，第一次 R1 版本是不是大家对它的内胆有很多不满？那这一版我觉得都得以改善，而且它这次的3模其实使用起来体验很好。虽然说它的延迟大约是12到15毫秒左右，但是以正常人的反应速度，如果只是跟最快的罗技或者是雷蛇相比的话，大约只差了10毫秒到7到10毫秒左右，因为罗技大约是5嘛，那你就把它当做12到15，所以大概是差了7到10毫秒。那7到10毫秒在人的感受上，可能基本上感觉不太到的，只要它稳定。那我有测试过，我打了一场撸啊撸，我玩的角色是伊利斯，我需要频繁的去使用技能去切换我的连招。那这个部分，我在打了一场下来，我对稳定性和延迟我都是感受不到的，就是稳定性是很有，然后延迟我是感受不到，所以基本上打游戏是一定没问题的。那我测试的时候呢，我是用这个方式，就是用罗技的这个延长线插上它的 2.4G 接口，然后放在旁边去做测试，啊，非常的稳定。虽然说它不是 VIA 3模，但是它有自主的驱动，对一般玩家而言，如果能改建，能稳定的使用，我相信就已经是个很好的无线桌面的配套方式。那我今天分享大致就到这。Enter 67到底值不值得买呢？我觉得还是大家可以去做一个考虑的，因为它旁边也是改成弧线设计，前面也改成弧线设计，这就是跟 V1 有比较大的差异。再来就是内胆由内而外，它都做一个小升级。虽然说标配了 PVD， 但是不一定是缺点，至少增加了你的可选性和它的外观的漂亮程度。分享给大家，我自己还是蛮推荐的。